三哥，钱的事儿基本解决了，咱们联系医院见一面，商量点事儿呗。好，钱我过两天给你，还是你帮我带两天。后天二叔过来送钱，然后接走孩子。不就自私吗？你自己奔圆圆，然后把孩子搁这儿，你是当妈？我他妈乐意。我不乐意啊！你问过我乐不乐意吗？你叫啥名啊？我叫芊芊。你看你爸给你起那破名起的，能不芊芊吗？妈呀，那不对呀、啊！那他妈姓王，那他叔怎么能姓张呢？什么姓啊？你猜。问你啥答啥，谁能跟你猜？我妈叫王曼丽。那这个孩子得管他叫二爷嘛？二老爷？不是二爷。我掰扯不明白这玩意儿。怎么掰扯不明白呢？他妈的妈的兄弟，这个他肯定管他家啥亲戚，跟你有关系？拉倒吧，你脑瓜壳子让人磕懵了都。不是亲戚的钱不一定能送来。是。